欢迎收看109年2月4号的港都新闻，我是赖昌邦。新闻首先带你掌握今天的新闻焦点。春节过后，高雄市政府有新人走马上任，在市政会议上，新任新闻局长郑兆新完成宣誓就职仪式后，正式成为高雄市政府小内阁的一员，未来将协助市府团队推动市政业务。因应武汉肺炎疫情，高雄市政府召开第四次应变会议，市长韩国瑜主持会议中，针对口罩供需引发的争议，公开呼吁中央能给高雄最大的协助。防治武汉肺炎疫情，聚集40多个工作团队的共享办公空间，除了拟定相关的防疫措施，保障会员的健康安全之外，也对于大型商业活动的举办加强防疫管理，希望让大家在拼经济的同时，也免除安全上的疑虑。高雄市政府新任新闻局长郑兆新在市政会议上宣誓就职，他表示身为新闻局长，现阶段就是要将防疫和市政做好，对于能够回到母亲家乡服务感到很荣幸，期待未来能够协助韩市长好好推动市政工作。新任新闻局长郑兆新在市府人员安排下，利用市政会议前几分钟的空档，反复演练宣誓就职的细节，看起来仔细严谨，就等着正式上场。不徇私舞弊，不收受贿赂，如违誓言，愿受最严厉之处罚。只见新局长郑兆新不疾不徐，高举右手，铿锵有力的宣读誓词，接着再将到任书交到韩市长手中，完成就职仪式，正式成为高雄市政府小内阁的一员。辅佐市长把市政的工作跟防疫的工作做好，那么呢，希望呢在防疫工作呢在第一线呢做到最好，并且跟市政的平常的推行能够并行不悖，我想这也是市民的期待，所以我们会全力的来把市政全力的来上轨道，而且是做到最好。郑局长强调，上任之后防疫及市政是重点工作，至于跟高雄的渊源，他说能为母亲的故乡服务感到很荣幸。妈妈从小是在那个冈山的眷村长大的，因为我的外公呢他是飞行员，所以很多我们讲说飞行的空军子弟都是在冈山从小长大的，所以呢这高雄等于是我妈妈的故乡，那能够回到孕育我母亲的故乡来服务呢，其实是有一种非常荣幸跟回馈的感觉。会议室内，郑兆新遵守市长防疫指示，戴上口罩。来到会议室外，应媒体要求，局长脱下口罩，让人看到他的庐山真面目。现在我的身份是高雄市政府的新闻局长，那我的责任呢，就是跟市府的同仁一起努力的来服务高雄乡亲，并且把正确的、有效的资讯传递给我们的市民同朋友们哈，让大家能够了解到市府的努力，同时呢也尽量的去了解市民的需求啊，我们务求每一天呢都要对得起高雄市民的托付。从防疫到敏感的政治话题，郑兆新面对媒体侃侃而谈。拥有南加大国际公共政策管理硕士的学历，郑兆新展现柔软身段。他表示，任内将会致力宣传高雄的城市美好，也要让市民感受到市府的努力。记者王思吴秉源采访报道。高雄市长韩国瑜主持第四次防疫应变会议，他表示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已经全数征用国内口罩的工厂生产的医疗用和外科口罩，市府将全面性的盘点，优先提供给医疗机构以及第一线防疫人员，也呼吁中央能够给予高雄最大的协助。因应武汉肺炎疫情，高雄市长韩国瑜3号主持第四次应变会议，提到口罩，他语重心长，呼吁中央能给高雄最大的协助。到今天为止，还是感觉到口罩有点不足，有点不足，所以也希望能够特别能够了解到高雄市很多民众买口罩的时候很困难，希望行政院这边能够优先能够关切一下我们高雄，因为是一级防护的关系。所以希望提供口罩这边能够予以我们最大的帮忙。对于日前市府谈到要找地方设置大型收治场所，结果被批评是自造恐慌，但事实却证明中央也正在规划。韩市长表示，高雄市政府并非先知而是先办，所有防疫工作都是严阵以待。我们高雄市政府是既然已经做一级防护一级开设了，当然在所有的防疫工作都是希望能够做一个好的防疫的模范生，所有该做的事情都不敢放松。那只是在做的过程有一些对我们的批判，可能他们并没有真切的来了解我们高雄市政府我们是如何的谨慎小心来面对，
至于现在中央或者台北市来做，我们高雄市政府的立场也是还是很非常清楚，看到中央整个防疫的计划有什么新的规范、新的变化以及新的调整，站在高雄市政府就全力来配合。韩市长表示，目前中央已经全数征用国内口罩工厂，在一个县市的人口比例进行拨补，而是否也将全面性的盘点，优先提供给医疗机构以及第一线的防疫人员，谨慎应对，滚动性的调整以因应疫情的变化。记者王素、潘志光采访报道。因应武汉疫情，教育部宣布高中以下学校延后开学，这让许多家长担心孩子不能够好好利用时间充实自己。对此，市府教育局长吴荣峰大力推动亲子共读，鼓励家长善用高雄市的数位学习平台，一起跟孩子共读共学，不但能够做好居家防疫，也能够充实学习。教育局长吴荣峰手里拿的就是高雄市及全国各项数位学习平台的 QR code， 从幼儿园的用爱乐、国小的爱乐网到国中生的喜乐网，涵盖各个年龄层。原来是因应武汉肺炎，各级学校延后开学，局长希望家长利用这段时间鼓励亲子共学。我们希望家长把家里面的书拿出来找一找，或者是到我们的文化局的图书馆啊，学校图书馆去借一些书给孩子来看，然后陪伴孩子亲子共读。那么透过亲子共读，除了可以启发孩子学习的动机和学习的一些知识的内容以外，还可以培养家里面的感情，我觉得这是非常好的一个机会。吴荣峰希望父母跟子女静下心，一同亲子共学度过这段防疫假期。除了数位学习外，有闯关游戏可以参考。除了学习以外，我们高雄市政府教育局，我们还有一个网站叫 eGame， 孩子可以从 eGame 里面去学习到一些程式设计啊，还有一些乐趣。我们是透过闯关的游戏嘛，你让孩子念书，然后让孩子学习一些知识，当然也要让孩子在家透过我们 eGame 去玩一玩。至于寒假延后开学，外界担心弱势学生吃的问题，对此吴局长也表示安心餐食券绝不打烊。上课的这十天，我们赶快印了安心餐券，因为现在是放假嘛，那我们会把这些安心餐券，应该最慢最慢我们会在2月7号分送到学校，那我们让学生在这2周里面通通都可以使用到安心餐券。突如其来的武汉疫情打乱不少既定步调，不过教育局表示已经拟定好各项因应措施，从亲子共学到安心餐券，要让孩子学习成长不受到任何阻碍。记者王思武、吴秉源高雄报道。每年靠着义卖文创品来筹募经费的大林埔西南风音乐季活动，原定在2月22号举办，不过受到武汉肺炎疫情的影响，确定要延期举办了。虽然活动被迫延期，不过更让主办单位烦恼的是，目前经费还有很大的缺口，因此希望能够争取更多人对活动的认同，让大林埔的迁村和环境议题受到重视。这次西南风音乐季主办单位为活动筹募经费推出的文创品，包括有渔夫帽、棒球帽、潮梯和毛巾。原本活动预计在2月22日登场，不料受到武汉肺炎疫情的影响，活动被迫延期。主办单位虽然感到无奈，但还是努力把握时间为活动募款，希望让在地的心声被传递出去。现在面临的迁村的问题，可能也会因为最近的一些武汉的这些肺炎的问题而被好像稀释掉了，到底是怎么去解决这些问题？那西南风音乐季也这样在继续在吹啦，当然以前你看一天到晚就是漫无止境的开花，只有公听会、说明会，没有大型的音乐季，也没有音乐会，所以我们这音乐季是从这样而发起的。不愿意大林埔沿海六里被画上工业污染的等号，主办单位经验聪文化协会结合地方学校和民间单位设计文创商品来义卖，自筹经费举办音乐季活动。这次除了有书法名家为活动提笔写字，还将已经消失的海岸线和消波块设计绣印在义卖品上，希望争取更多人对活动的认同。这是去年这个王志恒老师写的一个书法，那就把它用电绣的上去。原本我们大林埔是一个很漂亮海边，
那现在已经还看不到了，只有能看到一些消波块，就在挡那个在黄玻璃上面挡着这个海浪的侵蚀啊。所以我们今年的设计是以消波块为主。不接受国营事业和公部门经费补助，只靠社团力量义卖商品筹募活动经费，主办单位坦诚非常困难，预算高达70万的经费门槛，到现在还差了将近有20万的缺口。除了感谢以行动支持活动的各界好友，也期待活动能够通过这次肺炎疫情的考验顺利进行。记者李正道、黄兰君高雄报道。防治武汉肺炎，不只是公部门加强宣导防疫政策，民间也越来越有防疫的观念了。尤其在大楼里共享式的办公空间，因为成员进出频繁，为了保障共享空间内的工作团队健康安全，办公室不只准备了酒精，还要量体温，甚至还提供口罩。进入办公室大门前，长方桌已经备妥消毒酒精和体温计，为所有使用办公空间的成员做第一道的安全把关。这里是位于市区大楼里的联合办公空间，所有进驻的团队在共享办公资源的同时，也建立良好的互助观念。因为在武汉肺炎全民防疫期间，大家除了自备口罩，也配合相关的防疫作为。常驻大概有43个团队在里面，那所以进进出出的每天最少，不见得每个团队都有人来，那每天来来去去的基本上应该都有50-60个人，那他们基本上都会有自己的口罩，啊，但是进空间之前我们希望他做个洗手，因为其实洗手比戴口罩还重要。就是因为像我们外面进来都会看到有附带酒精跟口罩，那其实我觉得现在才能看到口罩是一件蛮感动的事，因为自己留都已经来不及了，那在这边他还愿意提供给大家，觉得还蛮好的这样子。所以会觉得说在这里面，其实你在这里做办公的话，觉得还蛮安全蛮安心的。对，聚集40多个工作团队的共享办公空间，除了拟定相关的防疫措施，保障会员的健康安全之外，也对于大型聚会商业活动的举办加强防疫管理，希望大家在拼经济的同时，也免除安全上的疑虑。我们大概就取消了3场的读书会，然后还有一些不同的活动是我们自主的，那商业的部分就没有办法取消，商业部分没有办法取消，我们就会要求戴口罩啊，洗手液啊，然后还有一些量温度，这些事情确保大家在里面还是一个健康很安全啊。因为其实这边很空旷，外面很空旷，那平时来的人大家都很有这个防疫的这个概念跟措施，那大家都会戴口罩，然后我们自己其实都有准备那个酒精。受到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影响，除了政府部门加强宣导防疫措施，落实全民防疫的观念之外，民间单位也自动自发采取相关的因应作为，取消或延期活动的办理。虽然会造成生活上的一些不方便，但是希望大家在非常时期都能够共体时间，度过这次的疫情难关。记者李正道、黄兰君高雄报道。高雄市又传出树木遭到滥砍乱剪的憾事，护树团体指控旧龙华国小的地上权开发案有数10棵的树木遭到滥砍断根，对此市府财政局表示，开发案的土地上并没有需要受保护的特定树木，部分小叶懒人也有保留，已经要求业者做妥善的移植。对手将一棵又一棵的椰子树连根拔起放上大货车，看在护树团体眼中满是心疼，当场痛批富邦人寿德标的凹子底站旁的土地开发案是否没有做好把关，导致树木遭滥砍断根。基地周边跟他开发根本没有影响，就他现在全部都要把它砍掉移走，那你大树移植之后我们也都看到那存活率都是20-30%，非常的低啊。捷运凹子底站旁商业区开发案，也就是旧龙华国小，2年前已设定地上权70年方式开发，由富邦人寿得标，如今旧校舍已经被夷为平地，周围用铁皮栅栏包围，后方紧邻博爱路的大草皮则提供给民众运动休闲。财政局表示，开发案上并没有需要受保护的特定树木，部分小叶懒人也有编号，已经要求业者做妥善移植。拆除的程序中，那有少数紧邻这个建物的树木，它没有办法完全的获得保存，那这个是稍微比较遗憾的一个部分。那我们后续也会紧密的跟这个
开发商富邦公司联系，请他们务必在技术上可行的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下，尽量能够把这个上面的这些树木都尽量能够保存下来。尽管是补说明业者符合招商一致条件，户数团体还是炮轰得标的投资厂商回避都市审查，先斩后奏，不爱护植栽，质疑是股脏土地标出去后没有审慎把关。这是一个 BOT 的案子啊，那既然 BOT 的话，其实土地是属于高雄市政府，所以说他只要要砍树、要移树，都要经过高雄市政府的公文同意。只是目前看起来好像根本就没有，他们就自己砍了一堆树，然后一再移。当然，我们还是希望说能够，虽然没有特定保护，我们还是希望能够尽量能够保存的，就尽量想办法把它保存下来。所以我们在这个招商的条件里面才会定这样子，就是希望能够尽量保存。那如果要迁移，也要依照相关的法令规定去办。户书团体忧心树木遭得标者任意砍伐，破坏原有的都市绿意，只剩下冰冷钢筋水泥，期待市府向新北市效法，制定高雄树保法，尽量保存基地上的树木，以达成城市发展与生态环境双赢的局面。记者潘志光、罗少君高雄报道。高雄市议会一开春就推出名家作品展，邀请到艺文界享誉两岸的书画家曹作卿教授，精选近百件的作品展出80年创作回顾展。虽然曹老师在开展前一个月突然中风了，住进加护病房，不过为了参加开幕茶会，曹老师依旧坐着轮椅出席，热爱艺术的精神令人感动。在妻子的陪伴下，高龄80多岁的曹作卿教授坐着轮椅出席个展开幕茶会，虽然略显疲态，但是看到这么多艺文界的朋友踊跃出席，也让曹老师很开心，努力地向大家点头致意。教授今天开不开心啊？可以的，那么多人来看您的画作，高不高兴？对他不管是在身心方面的，真的是非常好的一个老人家，一个教授，所以我们对他呢真的是非常的推崇。那这次的展览刚好他在12月14号中风，在802医院呢住了快加护病房住了快一个月。那还好今天他能够出来，我们真的替他非常的高兴。祖籍湖南的曹作卿教授10岁来台，自幼喜爱绘画，在擅长书法的兄长指导下奠定雄厚的书艺基础。而在绘画方面，曹教授喜爱崇山峻岭的山水国画，此外自由翱翔的苍鹰、威震山谷的猛虎，还有驰骋原野的骏马，也深受艺文界的好评。因为我最喜欢他的马，平时他在画的时候，或者是说即使在画的时候，通常会以马为主。他最快13分钟就可以画一匹马，而且是栩栩如生的马。所以呢，他的马呢，只要一出来了，大家争相踊跃都会排队。从陆军官校政治系主任退休，专心从事书法研习和创作的曹作卿，这次精选近百件的书法国画作品在高雄市议会艺文走廊展出。虽然在展出前一个月不慎中风，还一度住进加护病房，但是为了和喜爱他作品的好朋友们见面，曹老师还是打起精神抱病出席茶会，对艺术的热爱令人动容。记者李正道、黄兰君高雄报道。交通部观光局以脊梁山脉旅游为主题，行销推广台湾山脉旅游的观光品牌，遴选出30个经典山城小镇，其中六龟区是高雄市唯一入选的行政区。在市政会议上，观光局长邱俊龙将这份荣耀呈现给市长，强调会努力打响六龟的观光品牌，进而带动地方产业。交通部观光局推广行销台湾的山脉旅游，六龟区成为全台30个经典小镇当中高雄市唯一入选的行政区。市政会议上，观光局长邱俊龙将讲座献给市府，并由市长韩国瑜代表接受，强调未来将打响东高雄的旅游品牌，深化地方产业。我们在整个六龟的推动上，我们在配合我们这一次的温泉，就是宝来花赏温泉公园，我们其实也做了一个尝试性的实验。我们把整个37家的慢食商店，然后配合的温泉，配合着整个露营区，这样整个全新的生活体验。然后我们这一次也获得大家非常的好评。那我想说，在接下来的部分，我们就会做两个具体的动作。第一个，我们会把这些商家，我们会做一个慢食商家的一个认证，这是第一个。第二个部分，我们会培养整个在地导览。那我们希望这个区域的品牌可以深化到地方去。
这才是我们这个109年我们推动区域观光元年一个最重要的目标。从宝来温泉慢食商家认证到培养在地导览，观光局希望能够进而深化到地方产业。然而遇上这次武汉疫情，六龟乃至于高雄观光该何去何从？邱局长表示，将召集相关单位定出明确方向，就推安心旅游。所以安心旅游的部分，我们是希望说，因为现在整个高雄市是所有整个台湾里面整个防疫做的最提升到一级，就是最彻底的一个城市。那所以说这个部分，我们包含在旅宿也好，在风景区也好，我们大概都是用第一级防疫的标准在做，所以我们可以来推一个安心旅游，就是让大家可以安心来高雄，这第一个。那第二个部分，我们这个部分我们也搭配我们现有有限的地方政府有限的资源，我们也在今天下午我们会跟所有的工协会这边做个讨论，我们是不是这些资源怎么用，可以用在补助上，包含补助饭店也好，补助旅行业也好，怎么样的补助是对他们会有帮助的。邱俊龙表示，疫情爆发之后陆客来台几乎停滞，而目前只能积极争取国际客及国旅市场，希望借由安心旅游的号召，在打响观光品牌之余，也能够协助旅游业者度过这场风暴。记者王思武秉源采访报道。历经五年的空间营运，透过举办多场体验制造活动，大港制造特区已经建立起属于自己的口碑，成为全国各地学校办理体验课程户外教学的首选。累计到目前为止，已经有50万人次参与，展现体验产业值得开发的潜力。进驻到大港制造特区，将台湾分公司设置在高雄，来自新加坡的 EPC 团队运用巨型纸板打造的迷宫，在春节期间提供给亲子玩游戏、激发想象力和创造力的空间。事实上，在整座大港制造特区里，规划了不同材质的手作体验空间，吸引许多热爱体验手作文创的民众参与。从开幕至今，五年来已经创下了50万人次的记录，成果相当亮眼。大概有50万人，就是累计。那但是我们的活动有分很多个层次了哈，从就是对 maker 不懂的，然后就是到 maker 的聚集，还有 maker 的这个创业，这样子去建构出来的这个人数，包括木工、数位、金工、皮革和布艺等类别，透过列印、镭射、缝纫和印刷等制成，让有兴趣的玩家和职人相互学习成长。这座充满创意启发的空间，俨然成为梦想家的实验基地，也是学校首座课程户外教学的首选场域，未来发展充满潜力。大港制造节的话，就是已经办了第4年，然后它现在应该是全台湾就是很有名的这个制造相关的这个大型活动。那相关参与的人次，从第一次我们办的7000人，然后到第二次的12000人，到第三次的那个25000人，然后一直到去年12月14500人的这个参与人次，它的成长是这样子。可能年轻人有创意，他的东西需要一个小的版型，他可以用一个小小的成本，他可以先打样出来，那少量的制作来先尝试到进入这个市场里面。那我觉得都是一些很多的机会，给年轻的朋友，给有这样兴趣的朋友，都可以来到。M-Long 制造特区来做这样子的实现，我觉得都是非常欢迎。为了打造一处让梦想实践的空间，大港制造特区提供各式数位制造和传统加工的机具，并且规划相关的教学课程，让学员通过技能认证，还可以将测试完成的产品上架贩售。微型的创业模式未来能否激发出更大的通路火花，后续发展令人期待。记者张世明、黄兰君高雄报道。接下来提供您最在地的港都生活讯息。
继续带您关心明天全台各地的天气状况。高雄、台南、屏东地区晴时多云，气温15度到28度。南投、台中、彰化、云林、嘉义地区晴时多云，气温14度到25度。台北、基隆、桃竹苗地区因短暂雨，气温14度到19度。宜兰、花莲、台东、澎湖、金门、马祖地区因短暂雨，气温11度到21度。以上是今天的港都新闻，感谢您的收看，祝您平安顺心，我是赖昌邦，我们下次再会。